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我想解决最主要的问题。我看到一个人，像跳芭蕾舞啊，那个踮着脚啊，踮着脚像跳芭蕾舞一样的啊，这个太亮了，那个像那个跳那个芭蕾舞啊，像那个跳芭蕾舞啊，那个脚踮着，手上提啊，在地上转呢，脚尖在地上转呢。脚尖在地上转呢，脚尖在地上转，好像一直在往一个方向转的头晕了，转的头晕了，转的头晕还继续转的话，转的那个满身是汗的感觉，那个是眩晕出的汗的，人吸出的那个出汗了，你不是前阵子你不是说得了一次像类似。感冒或者什么？你前阵子你说得了什么？对，我感冒之后就是那个胸下面那个横膈膜那个附近的地方一直疼，因为医生说我咳嗽，感冒前期咳嗽的太厉害了，拉伤了这里。好，你那个，因为我看了第一幕啊，我一点点是不是重点是暂时不知道，因为才开始嘛。是这个动作做给你看，是这样的啊，动作，你看得见吧？看得见，我跳舞经常也会做类似的动作。对，那个你那个左脚是提起来的啊，右脚在地上啊，右脚的脚尖在地上啊，在转呢。转的时候你一直在往上拉，那个人呢，你再拉一下，这个地方好像拉伤了呀。这个地方，胸部啊，你注意下这个动作呢，肌肉啊。左边吗？左边。左边厉害一点，右边没那么厉害，最主要在左边。左边比右边严重，然后左脚在地，左脚不，右脚在地，点在地上，左脚是悬空的啊。做这个像芭蕾舞的动作，你在练的时候，实际上阴间有个人呐，在拼命拉着你啊往上。你在练的时候，阴间有个人拉着你啊，拉你的时候，实际上你已经没力气转了，没力气，他拼命要你转呀，转的而且转的头晕呐，所以出来个满身是汗，你感觉可能像类似感冒一样的，实际上那个。你胸部还痛啊，实际上被拉伤了。现在你知道了吧？现在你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啊，有个看不见的人在把你拉你的手啊往上，把你胸部拉伤了。胸部拉伤还在转的时候，因为人家在头晕嘛，头晕那个出冷汗。先暂时看到这一步啊，出冷汗啊，我再继续看下去啊。到了出冷汗了，实际上你没力气了，被他转的。因为如果你躺在床上或者是什么转的话，还不用花力气，但你站在那边被他转的话是要花力气的，转的头晕呐，转的头晕出冷汗啊，你已经没力气了啊，你已经没力气了啊，但是他还在不停的转你啊，他好像要教你跳芭蕾舞。像跳芭蕾舞的那个旋转动作，那个芭蕾舞里边的旋转动作，他认为你做的不到位啊，好像他那里不断的训练你啊，训练的话，真正跳舞的时候应该要休息一会儿的啊，他这个人就没让你休息，一直在转呢，转到你力气没了，筋疲力尽的时候，前阵天气冷嘛，我告诉你啊，天气冷啊，也就是说。你不累的时候呢，你呼吸进去的冷空气啊，通过鼻腔里边啊，再暖和一下子，你就像在加热，这样呢，你空气进去的时候不是冷空气，到肺里边是暖和的。但是呢，你已经被那个人转得筋疲力尽的时候呢，你没能量了，就是没有能量，供热量出来，所以你吸进去的是冷空气。你就没有能力再把吸到鼻腔里边，
的那个冷空气啊，自己通过呼吸道来加热一下，没力气了，但是它还在转你啊，然后你吸进去的做冷空气，冷空气进去以后那个温度不对嘛，所以它咳嗽啊，是刺激性的咳嗽啊。所以那时候你同我讲的时候，我就怀疑，但呢，同我以前临牌的不一样，以前临牌的是日本兵的事啊，你那个从日本兵没关系，是有个人，一个阴间的一个人，想要让你很好的练芭蕾舞，那么这个人一直在练嘛，你一直在折腾你眼睛看不见嘛，那个消耗的体力太大了啊！你前面一次经历到一次吸到冷空气，因为他不让你休息嘛，一直转，一直转，冷空气吸进去那个刺激了以后咳嗽，一直咳，而且拉伤了那个手腕上挤的时候拉你手腕上提呀，把你胸部拉伤了，左边为主，右边也有一点，拉伤了，拉伤再加咳嗽的话，那很严重啊！所以你上次描述的是这样来的，你现在我们现在要从他沟通的意思让他离开，不要拉你的，这个意思明白吧？但我因为你不能说你给我滚，那不行，那个不行的，你要好好的同他沟通。我教你啊，你不管什么，你跟着我就行了啊。你说我不是跳芭蕾舞的料，但是我还想跳芭蕾舞对呀，他想教你跳呀。阴间的那个人想教你跳芭蕾舞呀，练呐。我现在一直有上芭蕾舞课。对。我确实也是转得很差。那确实转得很差的，那没错。他因为但是这个就不要在阴间教我练的，我还是挺怕的。对呀，就这个意思啊。对呀。所以说你也刚才承认了，正在学，也在学芭蕾舞，跳得很差。因为你就觉得跳得很差，那个人就阴间的人跑来拉你跳了呀。那你这样的情况下呢，你要他那个，你学归学，但你跟着我说啊，目的是为了让他不要拉你。他对你的期望太高了，以为你能够成一个芭蕾舞那个舞蹈家之类的，所以他的要求高嘛，练的都没让你休息的练呐。所以说你要说我不是跳芭蕾舞的料，你这样说。这样子说啊。我不要这样说。不，他走开。不，你要跟着我走才能走，这是对付他的。有一句话，你听到吧？人家讲说，见人说人话，见鬼说鬼话。现在阴间来的就是鬼，现在我们就说的鬼话，明白？你杨弟无论怎么想，你们同那个没关系，我的目的是让他离开啊。你说我不是，学芭蕾舞的料。我不是学芭蕾舞的料。我今天只是好奇到这边练练的。我今天只是好奇到这边练练。然后我即使练上100年的话，也达不到你的要求。我即使练100年，也达不到你的要求。那个阴间那个人是严格要求的，是真正的一个芭蕾舞，跳芭蕾舞的。但是你达不到这个水，要他的要求的话，你没完没了。你一天24小时了，被他转的话，不是你不要说24小时，转个8小时的话，可能转的人气都上不来了。上次就是被他转出来的，转出病来的。你那个症状，刚才我描述给你看，一个胸部拉伤了，另外一个你没力气了，没力气的时候，能量不够的时候，没办法把呼吸进去的那个冷空气通过自己的身体呼吸道把它加热，所以直接就冷空气吸进去的呀。那如果他再很执着的再要你练的话，不是要你的命了？你上次说他的命都丢了，被他搞出来的，所以呢，你要让他明白，你说我再练个100年也达不到你的要求。我再练100年也达不到你的要求。对，你这样说，他听了心里有点发凉了啊。你说我不是不努力，我天生就是这个料子啊。我不是不努力，我天生就是这个料子。你说我现在跑来练芭蕾舞，我练出来是给外行看的。我
现在跑来练芭蕾舞，是练出来给外行看的。哎，我不是练给你内行看的。我不是练给你内行看的。哎，你是个内行，如果你看着我跳的话，你简直惨不忍睹。你这个内行看着我跳，简直惨不忍睹。哎，但是呢，我跳给外行看的话，外行觉得我好厉害。但是我跳给外行看，那他们觉得我跳得很厉害。对呀，这样，他一听说是啊，你的地位不一样，再加上你没有这个底子的吧，他觉得你没这个底子的话，你再赚也赚不出来呀。哎，所以老师不好意思了啊，你这样说，哎，老师好不好意思了。老师真的不好意思，对不起啊。对不起，你说，假如说我那是3岁5岁的，说不定我还来得及啊。假如我3岁5岁跳的话呢，在你指导下面可能还来得及。这样你说我现在到了这把年龄的，已经来不及了。现在到了我这把年龄呢，就来不及了。他一想，对呀，是啊，然后你说我这把年龄，我愿意再出来练练，在人们看来已经很了不起了。我这把年龄，如果也愿意练的话，在别人看来已经很了不起了。对，他这么一听的话，哦，你原来也意识到这个原来不是3岁5岁，也年龄也挺大的，已经练成这个程度已经很了不起了。但他意识到了不能用专业的眼光来对你啊，专业的眼光来对你，按照他的要求了，真的把你累死都练不起来。所以你说我前几天很努力了，你当然不知道啊，你当然不知道他来折腾你了啊。你说我前几天稍微努力了一把。我前几天双倍努力了一把。稍微努力了一把，稍微。我前几天稍微努力了一把。我差点把命都丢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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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以为那一关已经过不去了。我以为那关已经过不去了。还好我躺了几天以后终于活下来了。还好我躺了几天以后终于也活了下来啊。他这么一听以后吓了一跳，他觉得有点不好意思了啊，他觉得有点不好意思，现在他往后退了啊，他在往后退了啊。你说老师真让你失望了。老师真的是让你失望了。我这辈子是来不及了啊。我这辈子真的来不及了。你说下辈子如果我们有缘的话，我再见到你的话，下辈子如果我们有缘的话，我再见到你。那你早点教我。那你早点教我。3岁5岁就可以开始学了。3岁5岁就可以开始学了。你有了这句承诺以后，那个老师心里也觉得不失望了啊，他就走开了。他就走了。他就走了。走了以后，后来你跳舞就是自己跳了，就是不会再折腾你了。原来是他，你不知情的情况下，他一直在临界一直在转嘛，一直转嘛，手上去在转的时候就把你拉上来呀。拉上在冷空气吸进去的话，就刺激性的咳嗽咳得没完没了，再加上你没力气了，他的真的命丢了。还有一个你知道吧？阴间的人一来就会把阳间的人的阳气会吸掉，所以说让你雪上加霜明白吧？对，我就一直很虚弱。他还指望着你起来以后再去练舞的时候，他还要教你呢。那个你因为你那个身体这个强度之类的呢，达不到他要求，别像他那个你年纪轻的时候折腾得起来，现在这个年龄肯定折腾不起来。你现在这个年龄就是按照阳间的老师教没问题。你拿那个阴间的那个这么厉害的老师在那边的话，你达不到他要求，他就没完没了拉的话，就会把你拉伤，真的拉到命都丢了。
他听了以后哦，客观情况同他讲了，然后又听到你说，如果来世有缘的话呢，你来世再投胎的时候，35岁就开始，可以跟他学的话，他觉得对他很尊重，觉得很尊重，你也没偷了。现在是客观条件放在那边，年龄大了啊，而且你现在的目标是练个外行看的，不是练个内行看的。他是作为一个内行的话，你再努力都达不到他的要求，你折腾下去，被他折腾下去的就是。真的，他都要把命都丢了，这么一沟通了以后，他觉得也没遗憾没看出你，因为你表示了一个不是偷懒，而且来世如果有缘的话，3到5岁就开始的话，他觉得很高兴觉得你很尊重他，在他面前一点没有说偷懒的意思只是客观条件有限，再加上一听说上次差点命都丢了，他都吓一跳然后他就快了。就快了，就快了，就了，难怪你上次你光说了一个什么跳舞，然后后来又开始停不下来，因为我没看到这个人，我就想象不出来咳嗽怎么会咳到这么严重呢？而且你说胸部去拍片什么之类的，原来左边被拉伤了呀。他你手上举的时候，实际上你上举不上举，在阴界看他那灵界看，他一个手马上把你提起来呀。提起来了以后像一个钻头一样，你那个右脚在地上转了，左脚就悬空了，就像个转子一样在这转嘛。而且你转的头晕了，有的人头晕的时候也会冒细汗，也会细脱实际上你在被他转的时候就冒了好多细汗了，这加重了你的病情了呢。明白。我想问一下这个。是不是我自己老想练好了，确实了，你就算我年龄很大，也是在我的有限的条件下想把它练好了。那是不是这个意念就会吸来阴间的这个外灵呢、附体这样子？对，这样就这样子的话，那我下次怎么办呢？我有时候很想做这个，有时候很想做那个，就很容易吸附到我身上，我真的也很怕的这样。那个现在反正同那个人沟通完了，他离开了。是。离开了。原来这样的案例我遇到过那个江苏应该是镇江的有个人不认识的他找我临牌。他是怎么呢？他那个练那个单杠练的时候练的过程当中来了一个俄罗斯的阴间的来了一个教练，就练到直接把他挂在杆上然后他说痛了整整1个月他说也是差不多要命丢了，当然他不知道了。那我一说嘛，是他说前阵子练那个杆拉什么之类的，然后就痛的就是胳膊痛的就是没停过从你比较类似那有时候会招来这个。那招来这个呢，你要同他沟通。刚才你说的那个，你说因为阴间的嘛，阴间就是你用阴间的说法，阳间是阳间的说法，反正我们的目的就让他离开嘛。这一沟通就离开了离开了以后呢，至少这个人不会找你了，后面不会找你了这辈子如果真的有缘的话，下辈子的话，3岁5岁，如果说还遇到的话，说不定他会教你。但是3岁5岁的教的时候呢，你那个体力之类的。跟得上，再加上一个体重轻嘛，体重轻的时候转的时候都不要紧，现在年龄肯定转不起来了，已经走了这个已经走了那刚才你表达的那个担心呢，不是说绝对没有，但有可能有，但呢也不是说度的没完没了，那也就是说不定就是他。那他走了，说不定不来了。但是我不能保证说是不是他走了还来一个呢？那是谁也说不清楚反正你心里想你或者你心里念叨一下你说我今天我只跟现场这个老师学现场是的阳间的，你见到这个老师学然后你心里说谢谢你们其他的老师了我的体力就那么多谢谢你们其他老师，我就不跟他学了他们接到这个意念的就不会来
来支撑。你心里这样想啊，我只跟着今年我跑这里只跟这个老师学，就是杨天的，你跟着这个老师学。你说其他的老师想教我的话，我体力上跟不上，我就，就这样了，不跟你们学了啊，谢谢你们了，也表达个感谢。这样相当一沟通以后呢，他们就不会来插手了。啊，记住了吧？真的是我自己的可能想法也是，因为我确实也很想，那可能每天除了上课下课，有时候也想啊，怎么做好这样那样的，就比较多时间想在这上面，就怎么跳好这个上面，确实也是。啊，是啊，是想了以后引来的。我就讲了一个不好听的提一个不好的听的例子给你讲，负面的例子给你讲啊。比如说。有一个人想自杀啊，嘴巴上一直说我想自杀，我想自杀，我想自杀。他说的是嘴上说的，不是真的想自杀，口头上说说而已的。但阴间的小鬼路过的时候，以为这个人真的要自杀，那些小鬼就帮他了，过了几天真的死了。那小鬼帮他，他以为那个人真的想自杀，那阴间的小鬼就帮他忙，实现他的愿望，莫名其妙就死掉了。这我灵牌上看到过几个呢。好在那个人呢没死之前，你找了我灵牌以后，就发现了小鬼一直围着他。后来同他沟通，就是同那些人，我不想死啊，我只是说说而已的，你误解了，我没请你来帮自杀。然后让他离开了呢。有的会这样的。然后呢，那么刚才我就教你了，你就像这样的话，你去练武的时候，你发出意念来也好，心诚的说也好，我今天只跟这个老师学。其他来的老师，我就不跟着你们学了啊，不好意思啊，因为这样的话，阴间的也听到了说其他老师来的我不跟着他们学了，我只跟这个老师学，那么他们就不插手了，明白吧？明白。这样就能保护自己了啊。好的。那就针对这件事还有话要说吧？针对这件事情。还有一个问题，因为我就上次感冒，所以这个疼。那有很多人劝我，就说打这个感冒疫苗呢。疫苗就不要打了，疫苗就不要打了。因为对你之前说，但是你是说新冠疫苗不好，所以我就有个问题，是所有疫苗都不能打呢，还是只是新冠疫苗不好？我告诉你，现在你看那些资料，那个疫苗里边呢，不管什么疫苗里边，现在都瞎掺东西啊。所以说那个前两天那个美国不是那个卫生部部长新上台的，已经说了不允许再打这个疫苗，就一点点来，因为先把最重要的先命令了不允许打了，在其他的一个个审查。实际上我通过临牌嘛，包括我们原来小时候打那个什么卡介苗之类的，就是那些结核病之类的各式各样的，小时候打嘛。后来那个发生疫情以后，我挨一个一个临牌，发现我临牌出来的东西同那个疫苗打毫无关系的。而且我原来处理过，原来在深圳的时候处理的有个人，他被狗咬了，然后就打狂犬疫苗，后来他得了好多种毛病。临牌出来结果，他身上得的毛病是疫苗引起的，而不是被狗咬引起的。狗咬什么事都没有，但是后来打了那个狂犬疫苗以后出问题。后来我一说嘛，他一回这样，他说第一次打了疫苗的第一针打下去的时候天旋地转，被狗咬了以后没有天旋地转的事情，只是心里不放心才去打的。第二针下去的话，后来就是人好像是不行了。所以那个你不要指望在疫苗上面，甚至说的不好听，你还不如买点好吃的东西吃吃呢。疫苗就不用打了。反正你也知道，我肯定不会打疫苗，我也不打的话，你肯定你也学到的，我肯定有原因的。明白，就所有疫苗都要远离。对，所有的疫苗都远离，没有任何好处。而且你自身如果真的有遇到什么问题，你自身会产生对抗那个细菌或者病毒的免疫能力，你有这个能力。但你被外来的东西呢，疫苗一打一下就完蛋了。
育苗啊，我告诉你一段历史，你就听了以后会不寒而栗。那些人研究育苗的人，他早年呐、他怎么研究那个基因又研究育苗呢？育苗最早的是用那个什么，把那一些毒素啊，打到马的那个血液里边，让它产生抗体啊，这是早年的。哪有100万你就打了一个马身上，然后抽出来的血可以治百病呢？这个本来也不可能。然后呢，后来呢，他呢搞了个小基因呐，搞基因育苗的时候，他用了一个什么办法呢？你要基因要切割成一小段一小段，不是断不下来了吗？你用什么办法把它切断呢？你要小大长的基因链怎么把它剪断呢？他们找办法找来找去，后来找到一种东西叫噬菌体，噬啊吞噬，吃的意思，菌就是细菌，有一种东西专门吃细菌的，它就是那玩意呢，就把那个染色体剪成一小段一小段一小段。它原来是不剪，它只剪那个细菌，不剪人体的那个染色体的。那么然后呢，你总是喂它，就像一条狗，本来狗是吃肉的，不吃素的。但你总是把狗饿的那个没东西吃，但你又喂它青菜，就喂青菜，这个饿的没办法的时候，它真的开始吃青菜了。医生觉得也可以嘛，然后他自己找青菜吃了到地里也自己去找了。那个噬菌体呢，一开始他不剪这个，只剪细菌的，这个拿人体的染色体给他剪，他也不剪，慢慢，后来饿了一段时间以后没东西。剪了一个，把人体的染色体给剪了，剪了一个，后来发现这个也挺好嘛，咔嚓剪。那剪了以后呢，做完实验以后呢，把这个往下水道里一丢往下水道里一丢呢，下水道就冲水道污水冲，跑到其他地方去呢，剪那个动物的染色体，然后呢跑到人那边呢就剪人的染色体，他记住了现在就专门对着人体剪。现在呢，这个我说的是下水道里这是无意的，有意的呢，制造育苗的里边呢，那种搞研究的人很笨，他剪了那个东西以后他就再也没考虑那个噬菌体的玩意儿了。那个噬菌体的玩意儿实际上一直在育苗里边，你打了育苗以后，为什么最近死亡的人特别多？他就在剪染色体一点点剪到超过一定程度以后嘛，把人体染色体完整的都没了。那完整的没有的话，就那个新长出来那个新的老的细胞死了，新的细胞生长新陈代谢的时候，再长出来里边就都是断掉的染色体。再后来的话就没有那种功能了，都剪断了被它。那你一听到这不是吓坏了？这是我临排才知道的。人家说一个刺突蛋白他以为是发现了一种什么蛋白，实际上我临排的是可以看整个过程嘛。我一看过程我就知道了嘛，这就是噬菌体剪人家那个染色体嘛。所以说你育苗不要碰，那个育苗里边它都用了这玩意儿来剪的，那玩意儿就跟着育苗在走，然后你打了以后就跑到你身体里边了，在不断剪，但人家那个制造的人都不知道这个事因为我是临排的才知道嘛。明白。明白。所以千万不要碰，好。我明白了。因为上次你帮我排那个脚我左脚右脚都有问题，但左脚比较严重。上次临排之后呢，它没那么疼，但有时候疼。我现在还是有就是时不时就找那个中医去按摩那个脚然后帮我掰正一点。他那个力线，就我跳舞嘛，走路是没有什么问题，就是跳舞，他半脚尖或者全脚上去，芭蕾舞有时候也穿那个脚尖鞋嘛，那个上去，就好像你刚才说的，就转像圆规那样转。对，又来一个，上次处理完那个又来一个，就是那个人来了，那走了我知道。我知道，我的意思是脚现在还是有点疼，不是完全没有。对，这样我说的呀。因为当时我做过那个脚的那个临排嘛，对。这样，这个做完了以后以为走了一个没事了，今天我就发现又来一个，就是让你点到那个右脚点在地上，左脚悬空在那边，两边受力就不一致了嘛。
今我右脚没那么疼，主啊要是左脚疼。啊天空倒是我没怎么压迫那个脚，只是说我的意思是，上次做完那个脚的灵牌之后，还是有时候会疼，是这个意思。啊，对，现在呢，就是说我就告诉，今天又发现了一个嘛，那个人呐、那个人在折腾你啊，那折腾的是个，当然我看到的第一个动作是那个那个右脚着地啊，左脚悬空在那边。你悬空的时候，你那个你长期做一个悬空在时候，那个腿会酸的呀。相当于你一个脚立的右脚是站立的不舒服，左脚是悬空在那边往前伸的时候，然后那个脚要酸了以后要脚尖踮起一点的那种，处于不正常的状态。上次我临牌的时候看到一个从脚有关的，今天又看到了一个练芭蕾舞的那个人整理脚了，他走了啊，他走了以后你再观察一下是，他不折腾你是慢慢正常了以后，说不定这次，不折腾说不定好了啊。因为我说的如果没有第三个人再来折腾你的话就没事了。如果说没有今天这个牌呢，我也猜不到怎么你，怎么以后怎么还有呢？啊，今天就发现那个人就是练往上拉，让你练芭蕾舞，然后你那个脚像右脚像圆规一样的，左脚在悬空在那边往前伸，你伸一会儿时间不要紧，你8个小时伸在那边的话，你肯定脚痛了嘛。啊，是这样来的。啊，那反正他离开了，你再观察一下，说不定。这个事情也了了，说不定啊。当然了，我说的今天他走了以后，这个事情一定了了。我只是说会不会有第三个，那猜不到，有也有可能没有。啊，只能就这样说了啊。如果是说没有别的外灵，那我的精神也会好，我的食欲是不是也会下降？就是说，因为已经有了外星的能量装置嘛，那应该我来说，就说不用吃那么多东西，就会慢慢可以不怎么吃东西了嘛。如果没有另外外灵的话，是不是这样？我看那个极大部分反馈呢，现在正常的维持在那边都吃1/3，人家好多人反馈啊，也不要完全不吃啊。不要完全不吃，如果完全不吃的时候呢，那个体重会下降的比较大。然后那个实际上是现在我看根据大家的反馈呢，1/3就够了。啊，那么这样身材也保持的好了嘛。啊。好。我大概是我数了。好的，谢谢老师。最后个问题，但是跟这个没有关系了。我只是就是也不知道，反正我是跟你说，你灵牌也好，不灵牌也好，因为我是最近看了很多预告，都说日本会今年7月份大地震，然后一半日本都会没了，是这样子。我虽然日本不是我的国家，但是是你前世的国家嘛，我只是跟你说一下。没事，我那个真的有大事进来，他自己会插进来，他自己会进来。这个不用担心，有问题他自己会进来。如果说真的人太多，我到了差不多那个时间，我主动去拍也没事啊。一方面等他自己进来，另外一方面我也会自己去跟踪啊，这个不用担心。好的。那老师你就快走了是吧？跟那个未来岛了是吧？这个就是我只是去一下就回来，因为那个对美国来说的话。让全民知道外星人和知道那个什么让人得病，那么这样的话就不会大家都要赌下在那个药物上面嘛，也不会下赌赌在那个叫医保上面。现在呢，人家的收了很多钱都交医保去了，但医保有那个西的药物又不止根。所以我就后面很想要把这个就告诉美国人，这个病是怎么来的，外星人怎么样，所以说去一下以后很快就回来，这个告诉大家啊。真的要这个，我就不是病，我之前病我都没有这次这么辛苦，我都是自己慢慢熬好的，只有这次去看了几次又没好，然后每一次都收我100块钱，我就跟他吵起来，我说我每个月都有配保费，我去年1年我都没有看病，我是去年就是最后
我就想了，本来每一年我都想是看了明年的不要保了，我真的想这样子，因为我没有去看嘛。然后我就是去1月12月我就抽血常规验了一下，然后哎呀算了，就今年还保，今年就出来这个很严重的这个流感嘛，我去看一直没有看好，我气得要死，我跟他们吵啊，我说你们整个 system 啊都很差，这样来骗美国人的钱。我跟他说，你为什么每次都要我100块钱？我已经交了保费，你写在那个上面说已经是看过，我每去打电话去 customer service， 他说你已经有 pay premium 了，就是每个月保费 suppose 你看病是不用给钱的，但是我真的去看，他每次还要差取我100块钱，又说是之前的我们年头都这样子，到年后面呢，你交的多保费就不用了，这都是骗钱的伎俩，整个就说这种医疗系统都是骗钱。我就说跟我妈说，我说就是你看人家还打死那个 CEO， 我现在我真的半条命没有，还要跟人家吵架，我看这个病我都气尿了。对呀，所以我说嘛，好，真正得病的是个绝大部分来自临界的，他的药物又不针对临界的。但是那个人家交那个医保费的时候，押保又押在那个阳间的上面，阴间的又押保又没押到，这就是白交了嘛。所以我就很想把这样的结果告诉大家，这样的话以后看病就大家都自费嘛，那你有病才去治，没病的话你何必交这个钱呢？而且那个真正治病的话，也可能也就外伤，比如说是摔跤啊、大出血啊、骨头断了，然后让他那个连一下子啊，然后捆一下子啊，那个用得上那个西医帮一把，往往就摔到骨头也是外力让他引起的，只是说这个临时性的可能要西医帮一下忙，这个还得要靠那个让外力离开了以后才骨头才接得好。有的时候你摔了一个外力还在打那个骨头打的话也位置也对不好嘛，对不上嘛，实际上那个西医就没解决这个问题，所以我就感慨很深嘛。是，好。那好，谢谢老师。不用谢啊，好。一切顺利了。好。跟他们讲一切顺利。